这里是全球人流量最大的机场——亚特兰大国际机场。2022年的流量是9370万人次，接近1亿人次。而达美航空占据亚特兰大机场30%以上的班次，每天都有近500架次航班通往全世界超过45个国家、72个城市以及超过243个目的地。而每一个班次航班在地面运行都有22个时间节点，而达美航空的调度中心每天要保证这500架次航班在亚特兰大机场的5条跑道安全准时起飞，那就需要达美航空的调度系统不断计算500架次航班之前的运行状态、天气、空域限制等因素，期间会产生大量的数据来计算。除了保证航班的调度系统需要大量的计算，还有面向乘客的票务系统，如何能够在243个目的地500多次航班中及时的为顾客提供更好的选择，同样给达美航空带来了巨大的压力。在2022年，达美航空毅然决定选择拥抱云计算，解锁数字业务转型并简化流程。在今年的亚马逊云科技 Rain Event 2023大会上，联合宣布与达美航空拓展合作领域。达美航空将会利用 Amazon Bedrock 平台定制自己的大模型服务，可以更高效的为用户提供实时航班时刻表、客户改签方案和机场状况。比如我在达美航班可以托运多少行李？我可以带我的猫去牙买加吗？再或者让大模型帮你生成一份中午起飞的航班推荐，大大的提高了乘客的满意度。为了让大模型的回答质量更高，除了达美航空，还有世界上最大的旅游平台之一 Booking。作为全世界最大的旅游平台 ，Booking 会给用户提供2800万家酒店、54个国家的航班、52000个租车商家。这样巨大的业务量给 Booking 带来了150PB 的数据。在亚马逊云计算的帮助之下 ，Booking 不仅稳定的处理好150PB 庞大的数据，而且还利用 Amazon SageMaker 打造了 AI 旅行规划器。比如问 Booking 的大模型，11月27号到30号，我要去拉斯维加斯开个会，我不喜欢赌博，但我非常喜欢美食，我该住在哪里呢？大模型就会帮助你生成一个旅行规划单。亚马逊云科技作为互联网时代的底层搭建者，为80%的独角兽提供云计算服务，持续为客户创造价值，一直是亚马逊云科技秉承的价值观。与微软、谷歌从消费级产品切入的做法不同，亚马逊云科技更愿意为企业提供 AI 的底层服务，促进生态，促进更多开发者创业，更多企业基于大模型开发应用。亚马逊云科技想做的是帮助企业更快地进入 AI 时代，或者说是想做一把铲子，让企业在大模型的生态沙池中挖出适合自己的 AI 矿石。